谢谢大家今天来听我唱歌。那跟大家介绍一下呢，这一款是我最近买的新麦克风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支专业吗？有看到吗 ？A8000，对 A8000，对，那我用导着，其实它的收音是非常好的，然后来自网路天空，在那边买的。那喜欢唱歌的朋友呢，不管你有没有在开直播，或者都可以买来回家玩一玩，可以听天籁 K 歌。恩琪儿在天籁 K 歌也有留一些歌在上面唱给大家听。那有玩欢歌的朋友呢，你也可以用这支麦克风，不错，挺棒的 A8000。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就是分享我最近新获得一支麦克风，叫做 A8000 A8000。对，然后是由网路天空的老板推荐给我的。那我觉得这支麦克风的优点呢，是在于它的真实度跟自己的声音很像，然后再加上，但它也有缺点。它的缺点就是，如果我这个字走音的话，或者破音的话，会听得非常的明显。对啊，大家进来先帮我分享吧。嘉宏，晚上好。对，所以现在我们先来唱第一首歌曲，是比较偏低音的部分。那我来试看看，那太大声或太小声，你们要跟我说一下。对，那我在讲话的时候会切成主持模式，这样 echo 比较不会那么大。那唱歌的时候我会切成回音比较大的模式。音乐刚好吗？进来分享 ，share please。太君玉。眼睛仿佛起了雾，也许只是镜片模糊，除了自己已经很久没接触，另一个人体贴照顾我，那一种交流相处和爱情显得生疏。进来帮我分享一下好不？帮我分享一下，对，然后帮我点爱心，爱心，爱心。对，我唱歌给你们听。现在回音会很大声吗？柜子里的那一件最美的衣服，它还在等，能不能被在乎？女人啊，我们都曾经期待能嫁个好丈夫，爱得一塌糊涂，也不要一个人做主。想象未来可以手牵着手的路。这怎么？这个新的爱情，这样吧，我不会。我手残，觉得好听吗？能够直到永远，幸福啊不会被拦住。这音乐会太大声吗？祝大家冬至快乐！我有吃汤圆啊，你看汤圆，还没吃汤圆的吃我的脸吧？分享分享，对啊，祝大家冬至快乐！声音 OK 吗？因为倔强的缘故，也许只是欲却未卜，不要束缚，却又被流年困住。柜子里的那一件最美的衣服，它还在等，是否有人在乎？亲爱的，我们谁不曾盼望有一份好归宿？爱得一塌糊涂，幸福啊不会被拦住。进来的朋友帮忙分享一下，音乐会太大声还是小声？比例是 OK 的吗？很乖分享，好棒棒。对啊，很久没听我唱歌，会吗？
不会啊，我每天在17晚上9点半都会在17唱歌，对，你搜寻17恩琪儿就有了。不知道为了什么哭，女人啊，我们都曾经期待能嫁个好丈夫，爱得一塌糊涂，也不要一个人做主，想象未来可以手牵着手的路。我那天接到捧花，对，我幸福 ，It's coming， 希望大家也可以很幸福。好听吗？我不是歌手，所以不要对我太多要求。谢谢。我们现在用的是网络天通型号 A8000的麦克风。羡慕，虽然现在还是一个人住。没有啊，我还没有要嫁哎。对啊，干嘛你要娶我是不是？我现在是单身狗。小汤圆快乐，我一直按到我的麦克风。对呀，刚刚那首歌好听吗？那我现在在讲话，所以我要切成就是主持的模式，这样子你们听起来才不会觉得回音太大声。好听啊！那有没有谁想要点歌的？大家帮我进来分享好不？好不？帮我进来分享。那恩琪儿本身呢，在17也有每天都唱歌，在17直播。对啊，所以你们可以打3个字“恩琪儿”就找得到我了。感恩的恩，整齐的齐，儿子的儿。对啊，娶了，嫁了，嫁，大家冬至快乐。还没吃汤圆的，我挤给你吃。冬至快乐，请你快乐，你可以找到更好的。然后你们知道什么叫做冬至之歌吗？有人知道什么叫冬至之歌？你们想想，告白气球好啊。有什么问题呢？什么叫做？对啊，你们想想看，什么叫做冬至之歌？有想到吗？提示台语歌。懂之跳针叫我姐姐，是冬至之歌。好好说话，肥什么肥？山南河畔左岸的咖啡，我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印的嘴。花店玫瑰，明知写错谁，告白气球，风吹到对街，微笑在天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高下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亲爱的，爱上你，从那天起，甜蜜的痕迹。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对呀，有猜到冬至之歌是什么吗？冬至那天一定要唱的歌就是懂之，跳针叫我姐姐。还没分享的帮忙分享一下，音乐跟麦克风会太大声吗？山南河畔左岸的咖啡，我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印的嘴。花店玫瑰，明知写错谁，告白气球，风吹到对街，微笑在天上飞。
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约会。有听到吗？没有人讲话，我要下播了。就拥有全世界，亲爱的，爱上你，从那天起，甜蜜的感情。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有听到对不对？爱上你，恋爱日记。大家帮我连按爱心，这边不能送礼物，礼物送17，去17再送我。对呀、声音刚好，真的吗？干杯！那我再唱一首歌就要下播了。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冬至，祝大家冬至快乐！还没有追踪我的，赶快追踪我。那记得要按星星。对，按星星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要帮我就是变成抢先看，好不？然后大家记得追踪，帮忙分享一下。再来唱一首歌，我将要来下播，因为等一下我要去17直播。那希望我本身不是歌手，对，我只是一个很爱唱歌的小朋友。对呀、那我都会在17开直播唱歌。那如果真的喜欢我的歌声的话，可以下载17直播，搜寻恩琪儿，对，感恩的恩，整齐的齐，儿子的儿。然后最后一首歌要送给你们，因为我要测这支麦克风好不好嘛，所以呢，我要让你们感受到这首歌是偏高音的歌。唱得很好，谢谢。却困在原地，多少人活着，却如同失去；多少人爱着，却好事分离；多少人笑着，却满根泪滴。谁知道我们该去向何处？谁明白生命已变为何物？是否找个借口继续度过？或是真挚
个存在。谢谢，好听吗？冬至快乐！还没吃汤圆的，已经给小汤圆，这大汤圆吧？对呀，还没有吃汤圆的，就让我送给你汤圆跟冬至之歌。冬至之歌是什么？有人知道吗？我让知影无？好声音会被注意到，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不是歌手，我只是一个很爱唱歌的平凡人，好不？是吗？上林在旁边拍手 ，Thank you。对，冬至之歌就是懂之，跳针，叫我姐姐。对，懂之，对啊，bingo，对啊，那恩琪儿要准备来下播了，对呀，谢谢，没有啦，我今天唱不好。对，因为声音没有开，而且紧张，因为我很久没有开 Facebook 直播了，因为我怕我开直播没有人来看。对呀，那如果说喜欢听恩琪儿唱歌的话，可以去下载17直播，恩琪儿几乎每天晚上9点半、10点左右都在上面唱歌。对呀，那谢谢你们大家的爱心，啊，谢谢你们大家的礼物。诶，没有礼物，职业病。好啦，准备要下播了。对，记得17搜寻恩琪儿。那也谢谢网络天空，对，帮我推荐的 A8000。好啦，大家下次再见，冬至快乐！